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欢瑞一哥演戏模板化，角色重复，任嘉伦和程毅竟然是同一类人。欢瑞一哥这顶帽子戴着光鲜，实则沉重。任嘉伦、程毅两位看似八竿子打不着的男星，却在欢瑞出品的流水线上活成了同款艺人。这究竟是命运的巧合，还是资本的操盘？还记得莲花楼里程毅那一口又一口的血浆吗？不要否认，当时你是不是也觉得美强惨人设简直绝了？可当他一次又一次重复着相似的角色套路，你还会买账吗？数据不会说谎，尽管他们主演的剧集收视率不俗，但演技同质化的质疑声浪从未停歇。这背后是欢瑞那套爆款复制的工业化逻辑在作祟。话说回来，这事儿也不能全怪演员。你以为他们不想转型吗？手握大把 IP 的欢瑞才是那个真正说了算的人。任嘉伦的出走或许就说明了一切。解约后，他能迅速投入正剧的怀抱，这难道不是一种无声的反抗？欢瑞这波操作，说白了就是逮着一只羊薅毛。古装剧来钱快，那就可劲儿的拍。什么演员个人发展，什么观众审美疲劳，通通靠边站。任嘉伦和程毅不过是这场资本游戏中两枚被反复使用的棋子。程毅在琉璃沉香如屑中将虐恋演绎到了极致，一颦一笑都让人心疼。而任嘉伦则在周生如故里用那双被网友戏称为含情脉脉的眼睛俘获了万千少女的心。但是当他们把同样的演技复制到一部又一部同类型的剧中，你还会觉得新鲜吗？这让我想起一句老话，物极必反。再美味的佳肴，天天吃也会腻。观众的口味是会变的，而欢瑞似乎并没有意识到这一点。别忘了，贵圈向来不缺一夜爆红的神话，也从来不缺昙花一现的悲剧。吃老本终究不是长久之计。科班出身的程毅，演技自然不必多说，但在一成不变的仙侠美男道路上越走越远，真的甘心吗？而任嘉伦的转型，无疑给其他流量明星上了一课。复制粘贴式的爆款打造，看似稳赚不赔，实则饮鸩止渴。长此以往，只会透支演员的艺术生命，最终毁掉整个市场。这年头，观众又不傻，谁还愿意为千篇一律的工业糖精买单？欢瑞啊欢瑞，尝点心吧，别再把一哥当成消耗品，多给演员一些尝试和突破的机会，这才是对他们，也是对观众最大的尊重。演员和公司本该是互相成就的关系，但当资本的镰刀挥舞得太快、太狠，最终收割的可能不仅仅是韭菜，还有观众对国产剧的信心。VIT 欢瑞一哥演戏模板化，角色重复，任嘉伦和程毅竟然是同一类人。娱乐圈从来不缺乍然走红的流量神话，也不乏昙花一现的悲剧案例。在资本与市场的合力运作下，演员常常被推上高位，却又在不知不觉中陷入同质化的泥沼。任嘉伦与程毅便是这一现象最典型的代表。欢瑞一哥的光鲜与沉重。欢瑞一哥这顶帽子看似荣耀无比，实则沉甸甸。对于演员而言，它既意味着拥有大把资源，站上流量中心，也代表着被绑定在欢瑞这套成熟却僵硬的流水线上。在欢瑞的剧集生产逻辑里，打造爆款并不难，选择一个流量充足的演员，匹配一个自带粉丝基础的 IP， 再套入已经被验证过的仙侠虐恋模板，就能在短期内获得高热度和收视率。程毅的琉璃沉香如屑，任嘉伦的天机之白蛇传说周生如故，几乎都是这种模式的产物。然而，光鲜背后
是演员逐渐丧失选择权与突破空间的无奈。他们并非不想转型，而是公司牢牢掌控着话语权。程毅从青云志到莲花楼，美强惨的枷锁。程毅出道多年，真正让他一炮而红的是仙侠虐恋题材。琉璃中，司凤那一口一口的血浆虐到观众心坎里，沉香如屑里，颜淡与应渊的爱而不得，又一次让人泪目。到莲花楼，美强惨人设再度放大，李莲花的隐忍与洒脱，让观众心疼到不行。但是，当观众第二次、第三次看到类似的吐血美男，在美帝表演也会产生疲劳。美强惨固然有魅力，可如果每一部作品都在重复苦情加虐恋的组合，那程毅个人的演技层次就很难再被看见。他科班出身，台词、眼神、情绪调度都不差，但公司偏偏只让他在仙侠虐恋里兜兜转转，久而久之，他被定格成了某种固定模样。任嘉伦从天机到周生如故，韩晴演的束缚。任嘉伦的起点并不低，锦衣之下一夜之间让他成为无数观众心中的六元一金虾。天机之白蛇传说虽有波折，但他在古装中的气质被彻底放大。到了周生如故，一个含情脉脉的眼神俘获了万千少女。可问题在于，这样的表演模式也同样在被不断复制。网友甚至调侃，任嘉伦的眼神里自带悲情滤镜，无论角色是将军还是仙人，总归是满眼深情，却少了层次变化。对演员来说，这是某种舒适区，但也是桎梏。于是，在解约欢瑞之后，他果断转向现实题材与正剧市场，尝试蓝焰突击无忧渡乃至一些现代刑侦剧，虽然反响不一，但至少证明了他有突破的勇气。欢瑞的工业化逻辑复制与透支，说到底，这并不能全怪演员。欢瑞手握大量古偶 IP， 而古装仙侠剧向来是最容易收割热度与投资回报的类型。对资本而言，最重要的不是演员的成长，而是稳定的收视保证。于是，一个模式被不断复制：仙侠背景、虐恋设定、美强惨人设、高颜值演员。这种流水线爆款策略，短期内或许能收割观众，但长期来看却是饮鸩止渴。观众不是傻子，谁也不愿意一直吃千篇一律的工业糖精。一旦新鲜感褪去，演员的艺术生命也会被透支，最终公司与演员都会陷入困境。任嘉伦的出走，一次无声的反抗。任嘉伦选择和欢瑞解约，本质上就是对这种模式的拒绝。离开欢瑞后，他迅速进入更广阔的剧集市场，尝试现代剧、刑侦剧，甚至与正剧导演合作。虽然不一定步步大火，但至少他没有停留在仙侠深情男的单一定位里。这种选择本身就是一种风险，也是一种勇气。事实证明，他依旧保持热度与市场认可，反倒让不少同行看到了新的可能性。程毅的困境，继续做仙侠一哥，还是寻求突围？相比之下，程毅的情况更尴尬。作为欢瑞当下最倚重的男演员，他几乎承担了公司爆款制造机的核心角色。从琉璃到莲花楼，再到即将播出的富山海，他的形象似乎始终绕不开美强惨。问题是，他真的甘心吗？一个有实力的科班演员，难道要在同类角色里不断消耗，最终沦为模板化的符号？观众的期待正在提高，市场也在变化。如果没有更多元的角色突破，哪怕再火的演员，也难免有被替代的一天。资本与演员互相成就，还是互相消耗？理想情况下，演员与公司应该是互相成就的关系。公司提供资源，演员带来口碑，双方良性互动，共同进步。但在现实中，资本的镰刀往往挥舞得太快太狠。演员被当成消耗品，观众被当成韭菜，
而市场的长远健康则被忽视。这种短视逻辑不仅透支了演员的艺术生命，也伤害了观众对国产剧的信心。长此以往，整个行业都会为此买单。观众不是傻子，演员需要新生。娱乐圈的竞争残酷且快速，今天的顶流，明天可能就被遗忘。观众愿意为真诚的表演买单，却不会永远为复制粘贴的糖精剧买单。任嘉伦的转型或许给了行业一个提醒，演员需要多维度的尝试，才能走得更远。程毅则站在岔路口，他是继续在仙侠美强惨的舒适区徘徊，还是勇敢走出去，寻求新的突破？欢瑞也该意识到，靠复制粘贴堆出来的爆款，终究只是昙花一现。只有真正尊重演员、尊重观众，才能在这片竞争激烈的市场中立于不败之地。因为观众不傻，谁也不愿意一直吃同一碗工业化的快餐。真正能留在观众心里的，不是套路化的泪水，而是鲜活的角色与真诚的演技。